会了，他会自己，我没看到他。他尖叫。没事，是谁好好笑哦。有什么？没事，他是蝌蚪，他只是以为你的脚是石头，他也会在你脚上，没事。有抓到蝌蚪吗？你们？没事，你们有抓到蝌蚪吗？动一动就好了。没有，开玩笑的。你看我也抓到了。我看，我看，你抓到了，好厉害！小只哦，你抓到了，好厉害，他们抓到了哎。哎，不要不要，按啦。好，掉了，剧终了，全剧终。他的人生才刚开始就把他剧终了。来，雨欣给你。强制登出。你用手这样子，用这样子，你这样子。又少一颗珍珠了。好。哇，抓到了！好可爱哦。看看，我看看，我看看。哇，好可爱，你的珍珠。软软的。那边也很多，这里也很多。你们走路要小心哦。有一群，那边也有一群。真的很多哎，对呀。抓起来，抓起来，好可爱的。这边很多哎。这边很多，超多的，有个地方你看，超级多的。你看这些石头上面全部都是，石头上面都是。为什么他们真的是蝌蚪吗？是的吗？青蛙。青蛙可能一次产卵很多吧，但是也太多了吧？是同一只妈妈。应该不是，应该是一个假的。完美，完美。你就想说他自己小孩没办法顾的，你这样可以吗？我就请问。Sorry， 我要拍，我要拍。帮你拍我，不要过分的小孩。耶！我要往前走了，那你往前走。韩明，你要不要一线天那边我帮你拍一张？好，我们两个拍啊。你在这边。等一下再做就好。到此一游，这是一线天。嗨，其实我是录影。我帮你记录他，你有来这边的。哎，就做自己先拍一张，做自己先拍一张。如果有喜欢的话，可以按赞订阅哦，或分享哦。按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对啊，开启小铃铛哦。来一点水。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好啊，小心哦。文正，跟你老婆拍一张。哎，等一下，先帮我们三个拍一张。好，我先帮你拍一张。等一下，你先不要走，因为你等一下你要走，会很痛。很痛哎！你站中间，除非有太在你脚。好了，看看我，1、2、3，再让1、2，古力安不要进场。哎，那不是古力安，雨欣，看我啊，1、2、3，好，你可以离开了，再让啊，1、2、3，很好。好，换你，嗯跟一起。那你跟一起。小心哦，小心哦，蝌蚪有够可爱。我们要合照一张。它其实很多小蝌蚪，我们一直拍到。我们拍它。 1、2、3，好，等一下啊，要不要亲一下？亲一下。要来记吗？好，怎么来？好。哎，我们5个等一下要不要拍？